西省南昌市3月出现强风雷电和强降雨天气，有烧烤店老板为了保护棚子不被吹走，和妻子及友人一起拉住棚子，人被强风一起吹上天。还有居民的窗户被吹爆，差点波及正在看电视的女童。据报道，这次的强风天气造成至少4人死亡，10几人受伤。江西省气象台2日也发布了暴雨、雷电预警，估计至少还会持续一阵子。修海啊！他有灭火器哦，他这有灭火器耶！修海啊！他有灭火器哦，他这有灭火器耶！快点冲啊冲啊！痛哦，但是今天一样头目前。不要去了！这也太猛了吧！Oh no! Huh?